郑秀文的世界巡回演唱会香港站即将会在今年7月举行，这日 Sammy 出席记者会还宣布第10次的红馆歌唱将会加开两场去到13场，而这次加场的所有收益都将会全数拨捐给慈善机构。因为我希望我今次是第10次演唱会啦，那我希望除了这个演唱会是一个娱乐性很丰富的演唱会，我希望赋予这个演唱会有更多的意义在里面啦。其实所以最终那两场加场我的歌酬就会全数捐晒给一些慈善机构啦。咁我觉得除了可以回馈翻俾个社会同埋即系多谢观众对我爱之余，其实我咁做其实对自己都系一份嘅力量啦。等自己有多啲力量去完成13场，同埋赋予整件事有更多美好嘅意义喺里面啦。演唱会门票在日前的网上优先订票嗰阵就已经全数极速卖晒，票价仲比黄牛党炒到超过30,000张，所以呢次为咗要打击黄牛党 ，Sammy 都推出咗三大绝招啊！真系希望多啲观众真系，因为当个票量多咗嘅时候，就更多人可以用正价买到，同埋可以抗衡嗰啲黄牛咁猖獗啊嘛，咁希望我哋今次呢个策略真系可以成功啦。另外，听讲 Sammy 为咗准备呢次演唱会，已经因为压力太大而出晒湿疹，再加上脚伤又未好翻 ，Sammy 体力上应唔应付到噶？其实早排啱啱伤嘅时候，确实有几日我自己都，我都唔系一个负能量嘅人嚟噶，但系嗰几日我都自己都好似跌入去一个窿，觉得哇好。即係唔知點咯，咁啊，而家仲有8日就過咗嗰兩個月嘅治療期啦。咁我覺得其實越嚟越好嘅只腳，咁所以8日之後就可以慢慢真係操練翻，咁同埋趕上翻個進度咯。